你怎么回来了呀？你不是说洗澡休息吗？然后在外面宾馆休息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挺会装的嘛。你弄疼我了？你别忘了，你是我的妻子，不要在外面勾三搭四。你也别忘了，我只是你的协议妻子。没有哪个女人敢给我戴绿帽子，你是第一个。你和那个男人我都不会放过。你就这么不信任我？你配吗？你说过会尊重我的。你说过不会骗我的。我骗你什么了？今天晚上你去酒店见什么人了？说。是的。